喝，喝酒一走。我不去，我睡觉了。你老婆，我不去，还有钱呀，喝嘞。走吧，小林子在那儿等你呢。等我，我也不去啊。最后一回，我保证。最后一回啊。盘点大元哥和他酒友们的搞笑日常。元哥，元哥，我呢？我把哥的车开出来了，走，唱歌去。我不去，睡觉了。你来，领着钱下来。对兄弟好，真的假的呀？那必须的呀！大哥，喝酒一走。我不去，睡觉了。那喊你出来喝个酒，咱恁难。你出来不？你不出来，我可上恁家找你去了。哇！你可不，也叫不进来。师傅，都往里靠，都往里靠一点。热哥，热哥，我操！我真服了，那热的天谁出去喝酒去？我没叫你出去啊。那你来干啥的？喝酒啊！我给你发了，我不出门。我没叫你出去啊。那你来干啥的？喝酒啊！师傅，再往下一点，再往下一点。我一个一个的上，别着急啊！你干啥去啊？我走，恁搁这喝吧。哥，喝酒一桌。那我位置发给你，你快点啊！找了找了。哥，你到吗了，哥？烦死了！你俩上来吧。好。九哥的菜咋了？够硬。哎，同意了，同意了。我咋会？你平时咋跟女孩聊天的，你就咋给她聊啊。勇敢一点，好，果断一点。看看腿。出来喝酒，我去接你。那个，我不去了。不愁不喝，伤心流泪。给我走了啊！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咋了？你到那少喝点哈。啊。哎，都不管。你酒量不好，你还一圈都喝，还一喝都多，还一喝多还光出事，一出事我还光伤心，我一担心我还睡不着，走给你路。都没人认识你，你去了也没人跟你说话。的确，我觉得老干妈配意大利面确实好吃。我走了。掉了，哎，真有掉了！你觉得我想去的，不让他担心你。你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
那走了，安哥。啊，走吧。记住我说的话啊，你别喝多了。你要觉得你喝多了，赶紧给我打电话，我去接你。啊，电话打不通有微信，微信打不通还有 QQ。记住啊。知道了。咦，你咋长得丑？刚才给你开玩笑嘞，这个才是我。是喜欢那破玩意，你给谁买的？给你买礼物了。那玩意不是你买的？不是啊。好吧，打扰了。世俗总要男人无拘无。哥，晚上出来喝酒。我今儿不想去，我今儿明天管不？明天。那我明天去你家找你，你要是不出来咋弄？我又不是我的狗。你说的啊？我说的。你咋了？喝酒啊？我不跟你说了，我明天去，明天你谁又不你谁走了？别开口。到点了。亮哥。你说你想吃啥吧？谁不想吃大？不想吃鸭肠。老板，那边鸭肠。看看，还想吃啥？这腰子肉。老板，烤20个腰子。我操！你这才弄出，你就说你今儿喝还是不喝吧？那么就喝一点吧，再不喝就不礼貌了。身上开灯，谢谢。晚上出去喝点。走吧，晚上一块聚聚，礼物都给你准备好了。啥礼物？生日快乐！这杯参透我，兄弟情谊。下课不？咋了这是？那也就谁爱喝谁喝，这生日我不过了。咋不过呀？一年就这一回啊！我怕今儿过了，明年我得上那边过去。是不是你刚才说这种客气的话？到那边去。你走吧，人家发了我不过了。我蛋糕都买了，不过不浪费了吗？我生日快乐，哥。哥，喝酒一走。我不去，我睡觉了。我开车接你去。我才去，知道吧？就这吧，睡觉。
天天喝的。走吧，兄弟们都在楼下等你了。那等我也不去。最后一回，我保证。最后一回哈。你别闹了，那烈酒咋喝？玩命喝。下课不？你这是玩命喝，还喝不了？喝不了没事，喝不了还那边喝去。能不能陪我出去喝点？我失恋了。不去。能不能陪我出来喝点？我吃够了这爱情的苦。你看看你那个熊性，还吃够了爱情的苦？你吃死都敢往这里？你在家等我，我马上去找你。谁呀？啥情况啊？哥看病了。我眼啊，你腿断了。这咋还没来？你记得，人家女生出门不得化化妆，打扮打扮。这都不是现实。阿贤。吗？漂亮啊。那你喜欢我吗？喜欢。那你请我一下。我。你请不请？你不请我叫他请了。反应回你话呢？不是。你看我能让你回答呀？我不想请。你不想。玩笑开大了怎么办？你咋来了？我来陪陪你。来了。兄弟们一点心意。我也没啥了，就感个冒。咋着？我都听话就发了，你怕他难过，忍住了这一天。不去。你给他们发来了。他们活不了多久。开玩笑的，听见吗？俺弟弟这叫做误会。哎，你看这事弄的多大的误会，这离婚了呢。哎，不用了，早晚了，在这儿。你咋了？喝烈酒哪了？我分手了，2555天。7年。
怀抱。太感动了，别装了，这不气氛到位了吗？你喝了？我难受。你看你那个熊样，看个熊脸，天天净事，一点胆子也没有。能不能陪我出去喝点？我想痛痛快快醉一场。起念，以后再也不提他。那不就对了吗？盼财的风生水起，追爱的一事无成。来，花琪，你咋来了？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你能不能离他远一点？对不起，对不起就完了。起念的感情你多分都分，你把他当啥了？告诉你，今天他就不可能原谅你。咱俩和好吧。好。下课不？我以后再也不惹你生气了。我以后再也不对你发脾气了。嗯，那以后别跟他玩了。好。也许我错过。哥，我们以后再也不要分开。这座城多了个相信的人。哥，咱把账结一下吧。